位观众朋友们，大家好，这里是新人 UP 主手枪浪荡，一个准备转型实况主播的800闲话师，同时也是游戏格式塔的开发者。在去年8、9月份的时候，开始了第一次制作独立游戏的尝试。当前的目标是制作一款以美少女为主角，有夫妻回血、剧情导向、线性流程、画面复古的类 Control 风格第一人称科幻射击游戏。玩家会随着游戏流程获得各种武器和他们的模组，并按照不同的分类装备其中3把武器，以应对各种各样的场景。同时，玩家还拥有3个技能草莓，选择不同的技能搭配，可以创造更多样的战斗方式。如果后期规模允许的话，还会加入一些拥有被动效果的饰品。我最开始的设计是想照着《泰坦陨龙2》的战役模式去做的，毕竟重生天天在那刀过 Apex 已经是惹得天怒人怨。当年呢，就因为热泪盈眶，然后迫不及待想要玩到续作的小邓，现在都开始自己搓一个《泰坦陨龙3》出来了。但是随着 Ultra Kill 的发售，这最近几年的高速 FPS 独立游戏开始变得和路边的皮卡丘一样多。我呢，对这种游戏理解也并不算深刻，毕竟我连大名鼎鼎的海神2都没有玩过，是吧？如果沿着这条路继续开发到最后，下场估计和现在做幸存者 roguelike 没有什么区别。更何况我还要考虑自己未经任何实战检验的关卡设计能力，随随便便就加上一个移动轴向的风险，堪比制作一款太空题材射击游戏。你说是吧，六叶刀？当前的开发目标定在了命运2的部分武器技能设计，加上 Apex 角色性能的缝合怪模式。主角的机动性不会太差，但是也不会像泰坦陨龙2里面那样可以上天入地。让武器装备和技能作为收集项，随着游戏进程解锁。武器本身除了属性升级外，还会有改变特性的 perk。至于这条路能不能走通，就只有之后才能知道了。游戏性方面，我目前的想法就是先做一个我自己喜欢的东西出来。我决定加入游戏里的都是我接触最多的游戏要素，没有什么新奇的东西，基本上都是很稳健的一些设计。而且我目前也没有任何可以收到反馈的方式，与其自己闭门造车，不如先发一期开发日志，集思广益，所以就有了这篇开发日志。UP主之前投过2个武器建模过程的视频，有兴趣的观众可以去看一看。和视频里展示的一样，目前所有的美术素材都是用低多边形加上手绘 PBR 材质制作的。如果不出意外的话，未来我也会继续沿用这个流程。如果各位观众想看的话，我也会专门出一期视频讲讲这个工作流。武器动画的话，除了过渡和一些细节之外，都是我手工制作的。虽然算不上及格吧，但是遵从伟大先贤的教诲，比及格更重要的是够用就行。那么这个时候又有弹幕要问了，你为什么要用现在的美术风格？我的跟头答辩一样，随便一个虚幻5资产都能把你按到地上，打得跪地求饶。有没有人骂都是两回事。开发日志播放量不过100，你就知道错了。当然我个人选择这个风格的原因其实没有什么复杂的地方，就是最简单的成本控制。在可以预见的时间里面，开发人员有且只会有我一个人，我目前也没有主动开发的打算。我这个人还比较菜，很难让那些从别人那里拉过来的资产做到风格统一，但是我又不能一把武器的模型搓个1-2周，一个敌人做个1个月，那个时候等我做完，没准 TTF3 真的要发售了。虽然随着工作流的慢慢成熟，后面的效率也会逐渐提高起来，但在不用 AIGC 和尽量不用公共素材的情况下，当前的视效表现可能就是对我个人而言工作量的极限了。如果反馈不好的话，我之后可能也会转向高清 low poly， 或者说是更纯正一点的 PS-X 风格。目前大部分的开发工作都是围绕着武器系统展开的，毕竟对于传统 FPS 来说，枪是整个游戏流程中最重要的一环射击游戏一定要能射击，对吧？武器系统的框架目前已经完成了70%左右，资源类的参数囊括了一般的半自动和全自动武器会用到的绝大部分数据，像是名称、伤害、射速、后坐力这些比较基本的数值。额外再说一句所有的武器后坐力都是可以像这样用可视化的曲线修改的，这是我自己目前最喜欢的一个调试功能。虽然和玩家体验没有什么关系，但是我自己觉得还是挺炫酷的。调试的时候也方便一点，对吧？和前面讲的一样，玩家可以同时装备3把，一共4种不同类型的武器。
一种弹药多、伤害低、便宜走量的轻型武器也是玩家在游戏流程中绝大部分时候会用的一种武器。然后呢，就是重型武器会使用电池或者重型弹药，伤害更高，但是弹药掉落的更少。上面三种都是普通武器。普通武器造成伤害的时候会积攒一个能量条，这个能量条就是一类特殊武器的弹药。能量如果足够的时候就可以拿出特殊武器，如果不想用了还可以塞回去，也不会损耗能量。如果能量不够了，就会自动切回普通武器。切到哪把取决于掏出特殊武器的时候用的是哪把。总之，特殊武器现在的设计就和终极技能差不多。逻辑上呢，就跟 Apex 里面的塞拉或者万利奇的大招一样。我还给武器设计了一个 perk 系统，这把枪的连发模式就是这个系统的原型。枪械模式切换的方式有点像状态机，我把武器的一些特殊行为模式写成了单独的脚本，挂载到枪械的场景下面，再通过一个统一的管理器脚本进行枪械行为的切换。不过这个系统目前还不算特别完善，毕竟武器 perk 嘛，除了这类需要来回切换的武器模式之外，还有获取之后就会永久改变武器特性的那种，之后还要重写一部分这里的逻辑。作为目前占了大部分开发工作的内容，武器方面其实有很多的内容还没有讲到。如果有观众想看的话，之后应该会单独出一期视频，讲讲武器系统的设计思路和本期视频没提到的玩家控制器。为了能让片头的演示不那么简陋，我提前把应该排在代办事项比较后面的命中音效特效和敌人的死亡效果先做了出来。虽然这个游戏理论上和 Doom-like 不怎么沾边，因为它比较像一个传统的 RPG FPS，不过我还是希望击杀视效能有一点 Doom 的爽快感。目前的敌人就只做了片头演示中的一个，虽然这个敌人的形象设定之后应该不会改动，但是动画模型、AI 和攻击方式现在都是实验为主，完成度比较低，也还没有像武器那样适配自然类驱动模式。而且我只给它配置了最基础的寻路系统，它现在的寻路性能差不多就跟20年前的扫地机器人一样，比较笨。在制作敌人的过程中，我也是纠结了很久，是用状态机还是用行为树实现。简单来说，状态机更直观一点，而且不需要插件，直接用已经写好的玩家状态机也能跑起来。缺点就是除了这些以外，全都是缺点。比如扩展性不强、耦合度高之类的。行为树有现成的可视化插件，可扩展性好，但缺点就是对我这种没什么编程基础的人来说 ，Limbo AI 基本上属于一个黑箱，出了问题我也没办法自己写套行为树组件。听起来这没什么好纠结的，只要无脑搜哈行为树就可以了。但是呢，正好在我制作敌舰的那几天里面。Godot 有了一次版本更新之后，行为树插件就原地趴窝了。只要进行一些特定的操作，就会让整个编辑器原地爆炸。不过之后的一次版本更新修复了这个问题，所以我就打算先用着这个插件，之后出了问题还有什么版本控制都有，对吧？Git 大家一定要用，不用不行。目前敌人其实没什么好讲的东西，模型做的其实也比较潦草，贴图画的也不是很好，只是确定了基础的设计方向，其余方面基本上都是为了能赶上开发日志传出来的原型阶段。谨遵伟大前人的教诲，我选择了 Transform 地图编辑器和 Funk Godot 插件的组合。这两个东西好用确实是好用，但是难用也是真的难用。给没听过的观众说明一下 ，Transform 是一个给雷神之锤之类古典 FPS 制作的地图的地编工具，操作比较符合直觉，而且和复古游戏适配度非常高。Funk Godot 是可以将 Transform 制作的地图无缝导入到 Godot 里面的插件，而且可以把 Godot 中的场景与材质反向导入到 Transform。完成地图编辑之后，可以让他们在引擎里面生效，听起来非常美好，对吧？简直就是给复古 FPS 制作地图的完美工具。但是这一切都要有一个前提，那就是你的英语真的要非常好。对于 UP 主这种毕业2-3年，英语知识只剩下点头 yes 摇头 no 的半文盲来说，
当我装好放国道的时候，就意味着噩梦的开始。如果说 Transform 的中文资料还有一点可以参考的话，那放口道基本上就是踏上了知识的荒原。为了能跑通放口道的流程，我把插件的整个文档都下了下来，放到 AI 的知识库里面，一边看着油管的机翻教学，一边跪在地上，希望 Gemini 大人能在回答的时候给我一点有用的知识。但总之就和现在演示的那样 ，Up 跑通了 Transform 到国道的工作流程。也实现了实体参数的自定义功能。虽然我是在实现了功能之后才看到的，但关于放狗道的使用方法，B 站 UP 主笑望九州有一个视频讲解的比较详细，大家有需要可以去参考一下。关于地图，之后的事情就之后再说吧。哈哈哈，我没做啊。这些部分的进度目前为零，不过下一阶段的开发重心就要从武器转到技能和敌人身上了。毕竟要先把整个游戏循环建立起来，不能一直让整个项目停留在8场模拟器的阶段。这也是我把这期开发日志定为第0期的主要原因。毕竟如果连游戏循环都没跑通，也不能舔着个大脸正式开始宣发自己的游戏，对吧？至于为什么进度这么少还要录开发日志，UP 主在写稿的时候已经临近年关，就想着先把开发日志录完，然后年后重新回到他最热爱的美术事业的怀抱，实在是太感人了。UP 主，第一款游戏就做 FPS， 真的不会烂尾吗？我听大佬们说，不要一上来就做自己理想中的游戏，独立游戏开发者碰 3D 就是在作死，有战败思义吗？理论上来讲是这样没错，先不说能不能平稳落地，能不能落地都是个问题。受限于产能、开发能力以及许多的现实因素，独立游戏开发者一上来就选择类似 FPS、ACT 之类的工作量比较大的游戏题材，其实并不明智。但在开始这个项目之前，我已经跟着油管大佬的教程做了一个平台跳跃游戏，所以理论上来讲，这些问题都不算数。剩下的问题就用勇气去补足吧。那么以上这期视频展示的就是 UP 主这3个半月以来所有的开发进度了。虽然有些慢，但这也是 UP 主第一次真正将我要做游戏的想法付诸实践。如果各位对我开发的游戏有兴趣的话，还请关注和点赞。同时 UP 主也希望各位可以在评论区发表自己的见解与看法。那么各位观众，这里是手星浪荡，如果还有下一期开发日志的话，我们就下期再见。